惯例呢，夜冲之前我们要来觅食喽。我们这一次又来斗万平，大家不要以为又看错集数哦，这一集是新的。其实原本要从宝山交流道下，因为某人贴心我，怕我晕车，所以只好从三湾交流道下来。那我们就现在要去斗万平觅食啦。找到一间根的专卖店，啊，有我爱的土托鱼羹。好，谢谢。白的是意面哦，比较白的是意面，好，谢谢，拜。还是要让大家了解一下路况，虽然没有什么难度，地板有点湿哎，怎么办？很多个礼拜都这样。没有啊，上周也是啊，我们上去的是，但是至少干脏厕所，蛮简单的，蛮简单。也没什么挑战性。你要多挑战性，不会让我吓到就好。那就五峰来一下喽。算了。我们到啦，夜冲的人还真不少呢。是他们的三合院。到站了，小宝贝还在睡觉啊，被我吵醒了。现在到面了，老板刚刚有特地交代，意面跟油面怎么分？意面比较白。冷冷的天，喝热热的汤，好好喝。营区没有护草垫，只有这个站板。哦，好厚的站板，感觉好像很重哎。看爸爸在辛苦搭帐，你在这边吃饼干，你敢丢？你听得懂吗？什么意思？不懂，那你干嘛？随便猜。随便猜哦。My God！ 搭到一半居然下雨了，还好我们已经把雏形给搭出来了。雏形已经搭出来了。你来搅什么局？赶快进去躲雨啊！赶快进去躲雨啊！这是什么 pose？ OK， 你帮我加油吧！加油！打气呀！今日摆设，现在是凌晨1点钟，终于摆好了。太紧张，太紧张了。晚安。Hello， 我是蓉蓉，有佛快拜。32路来到新竹峨眉的湖光山恋露营区，这里没有所谓的大景，只有大佛，可以瞭望天恩弥勒佛院的弥勒佛大尊，非常的壮观。有哈比屋，也有景观屋，很适合带长辈一起来玩。预告一下，这一集就有亲子料理小教室哦，来看看我们又施展了什么亲子料理呢？还有烟囱烽火台煮关东煮，来一场野营风格的气氛，很可以呀。走啦，看影片去喽！
走进去，我可以走，好。早餐完成啦，有人在哭腰、哭饿。我们的帐篷飞起来啦！第一次延伸顶部，把翅膀张开，像飞起来一样。追踪粉丝团和 IG， 里面有很多我们的生活日常。在 Follow me， 我们要去参观营区喽 ！Go！ 这营区非常的简单，大概1分钟就走完了。就是只有草地区、雨棚区、哈比屋跟景观屋，大概就这些。我们先上去看景观屋吧，走。景观屋呢，顾名思义就是景观又很美，所以当然是在最上层啦。我们去看看啦 ，Go！ 这里是景观屋，你看它的景色。弥勒佛就是在眼前。边是什么？这里是什么地方哈皮屋。 ？Happy 屋，哈比屋，哈比屋，像印第安藏一样，三角形的，很可爱，就像我们之前去巫婆的森林一样，尖尖三角形的，很可爱。你是？这边是停车场，也就是哈比屋跟景观屋集中停车的地方。这里是营本部，有冰箱、冷冻冷藏，还有可以买一些小零嘴、饮料，随拿，记得付钱。这个微波炉，好神奇的东西，这个复古的，就是放餐厨的地方哎，还有热水器，这里边还有一些童趣可爱的涂鸦。那边呢就是卫浴空间，我们去看看吧。这边有淋浴的，有1、2、3、4、5、6间淋浴的，3间厕所，淋浴空间非常的干净。啊，就是没有沐浴露跟洗发精，吹风机。介绍一下这是什么？这是桌子。什么桌子？是木桌。学生桌。你说你们学校的学生桌，从你们学校搬来的？学生桌，还有镜子，不错。这边有超多洗手槽的，一帐一个。这边呢就是游戏区啦。那边呢是草地区，也就是我们搭帐的地方。那车子呢可以停在帐篷旁边，只要不要妨碍到别人都可以。这是营区提供的站板，非常的厚实。那我们就搭在睡帐的地方就好，客厅不用。来参观古色古香的三合院，营主的家。的最大特色呢，就是可以瞭望天恩弥勒佛院的弥勒佛大尊。那我们刚好搭在它的前面，景观是最棒的，自己说。营主送的橘子，贴心贴心。
我们这一次又带了烟囱烽火台，是跟妹婿借的，太好用啦。那我们这一次要煮关东煮哦，赖群朋友推荐的炭精，他们说比较没有味道，然后也没有那么多的黑烟，所以我们来试试看。就炭精就像木炭一样，但是我不知道它感觉是差在哪里。暖炉、啤酒都有，就缺一块牛肉而已啊。然后呢？记得要买啊！某小孩一直说这是着火的森林。而且是到了我们亲子料理小教室的时间，我们今天要自制松饼啊！做松饼粉很简单呢，食材就是松饼粉、牛奶，还有鸡蛋，这3种就 OK 啦。那我们松饼粉要200克，150ml。那这个刻度只有60，所以我们要换算一下。哇，好棒哦！我的松饼哇，那你等一下要全部吃光光，真的啊！好吃，太好吃，太好吃，几分100分。哇，好高分哦！我们这一次呢，要来用烟囱烽火台煮关东煮啦。那我们的汤呢也要自己调。那没有汤呢，我们就用了柴鱼片，还有鸡汤块，来一个野营体验也不错哦。好了，下料了。哇，好有气氛呐！这样感觉就有一种野营的体验，有没有这种感觉？有哦，对呀，野营体验。我的关东煮好了没呀？好久肚子饿扁啦。我也是。是不是客观？惨烈的事情发生了，某人刚刚说想要助燃，你们看，他拿了电风扇助燃，我的电风扇变形了啦！怎么办？怎么复原？再买一台。再买一台？你这个主意不错哦。你真的也很有野营的 feel 哎！公男。爸爸在呼叫你。拜拜。再放屁！
这一次真的是惨，下雨。拆帐的时候，一阵风刮过来，哇塞，那是一个吹到天边去了。谢谢。烽火台清洗也是很麻烦的。安念，我们又来晒帐篷了，啊，又来 VIP 雨棚区晒帐篷。希望大家会喜欢我今天的录音记录喽！欢迎大家多多留言给我，你的留言和按赞是我前进的动力。还没有订阅的朋友，赶快订阅起来哦！龙龙的旅游录音频道还会持续更新，喜欢的话记得按下订阅，记得开启小铃铛才能收新影片哦。我们下次见啦，拜拜！